陵水那边大墩村，几百株，就短短那么就30年，一靠剩下5株了。那结果就培养到树老了240株红蓝李，那就特别高兴。这个红蓝李是我2015年种的，当时种了112株，现在的高度已经生长到3米多、4米的都有了。能够把这个物种种出过来，算是最有意义的一件事了。